那我说冤枉啊，大神！到底什么事情让陈时中大喊冤枉？还有今天有2起新冠肺炎境外移入个案，其中一名个案是打了3剂 BNT 疫苗，能遭到突破性感染。来看看今天的疫情有出现什么重要新闻？疫情指挥中心日前曾公布，台湾145例新冠肺炎境外移入个案，有52例是因为施打 BNT 疫苗遭到突破性感染，排名各疫苗之冠。今天新增2起新冠肺炎境外移入个案，其中有1起确诊个案也引起外界高度关注，那就是一名20多岁的本国籍女性，打了3剂 BNT 疫苗，能被突破性感染。这名个案7月在美国施打第1剂 BNT 疫苗，隔了21天再施打第2剂 BNT 疫苗，间隔1个月，也就是9月10号再接种第3剂 BNT 疫苗。个案在10月6号大机返回台湾，在机场采检是阴性，到防疫旅馆进行居家检疫。个案在10月17号自觉空调有些冷，并有出现咳嗽等症状。19号检疫期满前采检，今天确诊阳性，CT 值为36，成为台湾首例打3剂 BNT 疫苗能遭到突破性感染的确诊个案。他有一个接触者，那会匡列自我健康监测。昨天共新增119件疫苗接种不良事件，有60件其他疑似严重不良事件，有12件死亡，其中跟 AD 疫苗有关的有8件，莫德纳有3件，BNT 有1件。其中有一名23岁女子，在9月10号接种第1剂 AD 疫苗，接种后并没有不适的症状。这名个案在9月29号被家人发现在床边没有呼吸心跳，10月7号经解剖相验，显示双胃水肿，右心室扩张，至于是否和疫苗有关，尚待厘清。怎么解决莫德纳疫苗第2剂短缺问题？开放混打成了解决之道。卫生部长陈时中今天对于混打相关事宜有更明确的说法。我们大概应该是说下个月，或者说第13期，我们可能会依据到货的时程，那规划 AAG 加上 mRNA 的混打，基本上我们就全开了，基本上不会说特别只有多少岁可以打，但是还是要根据那个量能做一点分流。当然如果够1次的话，那我们就不用分流了。目前全台疫苗到货量为2592万4386剂，已经有1522万9608人完成第1剂疫苗接种，疫苗涵盖率为65%。另外有569万1387人完成第2剂，约占总人口的24.29%。卫福部次长石崇良在立法院答询时表示，只要第2剂施打率突破30%，边境就有机会开放。2剂3成那个是一个基本的指标数那作为相关的解封，应该有更多的相关的指标来确保，就是说我们的抵抗力是够的。那我说冤枉啊，大神！那到底什么事情让陈时中大喊冤枉？原来台北市政府和中央为了打疫苗是互有动作，结果有一份媒体民调显示，有39%认为中央有错，有37%认为台北市有错，才会让陈时中为此大喊。那我说冤枉啊，大神！